这可能是我目前为止做的最长的一篇视频，并不是因为我这次把香港转了个遍，或者是我有多了解香港，当然我也没有资格去评价这个城市，而是因为我是带着足够的情感来到这个城市，那些对它过去的仰望，后来的怒其不争，现在的同病相怜，以及对未来的迷茫，我都想用一个视频好好说说。还有，我个人觉得香港其实是一个非常典型的自由市场下的华人城市，很好的去了解香港，也是我们了解自己的一面镜子。所以如果你们也有和我一样的感受，或者你并没有经历过它的辉煌，我都希望你能看完这个视频。我几乎就是听着 Beyond 的歌度过了整个高中生涯，无论是他们4个人的时候，还是3个人的时候，亦或是最后单飞。我想很多人和我一样，那些陪着你走过青春的香港音乐，总是让你对香港这个地方产生了无限的仰望。那时候如果你让我去听粤语，可能一句都听不懂，但却不知道为什么南方的孩子们总能把粤语唱得如同母语一般。这样的文化输入大概现在全国任何一个地方都是无法匹敌的，但那就是当时香港的魅力。不只是内地，大概整个全球的大华人区几乎都是粤语文化的天下，甚至北京的地下摇滚也是因为在红磡开了场轰动全港的演唱会，才变成我们引以为傲的魔岩3杰。旺角的街景出现在无数的电影里，也是街拍爱好者的天堂，大概也只有香港才有这种街区景象。但在你眼中的奇景，却是别人每天要面对的生活。我确实难以想象常年住在这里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。如果你是游客，来这里住1-2天应该还有新鲜感，但无论这里多么发达的商业或完善的生活条件，我想住在这里都不会是一个能让人心情愉悦的地方。旺角不只是香港人口密度最大的地方，它是全球人口密度最大的地方。这里相对较低的房价和租金，其实保证了香港这个超级城市最底层人的一种生活权利。他们可以以一种最低的标准在这里找到自己的生活空间。我不知道是否有人有过这样的疑问，在香港市中心最核心的地方，依然能够让大多数人摆摊开店，而完全不用顾及这个城市所谓的面子。在去过了国内很多城市的摩天住宅以后，我的感触就是，我们好的其实没有学到多少，但坏的确实学到了不少。比起在香港逛街购物，我的确更喜欢在香港的街区公园坐坐，这里没有了拥挤和嘈杂，只有本地人的真实生活。一走进这里，时间瞬间变慢，仿佛进入了另一个空间，就好像这里没有被时间冲洗，依然维持着100年前的状态。孩子们、老人们、无所事事的人都在这里可以找到自己的空间。在九龙公园里，没想到还有小小的惊喜。阿三哥在偷懒，卖旋风只卖8港元。我趴在栏杆上看了半个小时的火烈鸟，这是我没有想到的。即使去旧金山的时候，也只有海边才能看到一些海鸥，但这些鸟确实让我觉得这个城市一下有了生气，也让这个钢铁丛林变得不那么冰冷了。我现在左脚呢就是香港，那么在右脚的这一面呢就是深圳。再过3个多钟头，这条线就只具有区域线的意义了。对于一个大陆人来说，香港回归其实并没有什么切身的感受，因为那时候还没有自由行，
普通人并不能随意到香港去，即使现在你去香港，可能也不比你去一趟泰国来得更方便。在那时候，甚至语言都是一个障碍，它依然是一种高傲且冷若冰霜的存在。我们依然听着张学友的歌，看着周星驰的电影，但那些都像是在另一个世界。所有这些变化都从2003年开始，非典让身处北京的我居然和香港有了共同的记忆。一开始，非典还只是电视里的新闻，谁知道不到1个月的时间，四处疾驰的救护车也在北京街头出现了。2003年，张国荣自杀，梅艳芳病逝，这些本来我平时并不关心的事件，同时也充满了大陆的屏幕。很多事情让我们真正和香港联系起来了。身患長病嘅消息，直到9月5號，佢親口承認患上癌症。我有癌症，我有子宮癌症，但係係屬於一個良性，唔係去到末期，佢哋唔需要為我擔心，係我慢慢去打勝呢場仗。而也在2003年。《无间道3》上映的时候，我依然单纯的觉得只有香港电影才能和好莱坞匹敌。当然，我错了。而那之后，我才发现，香港电影已经成为了历史。无论他们的电影人在大陆如何挣钱，如何风光，那股港味儿就永远的消失了。其实，香港很早就开始融入大陆了，也必然融入大陆。我们都知道，很多导演、摄影师、艺术家都钟情于香港。这里的城市形态既古老又科幻，既传统又现代，既东方又西方。香港拥有充分的城市化建设，而这种城市化已经延续了100多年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找到各种风格、各种历史、各种情调的建筑、街道和景观，那种穿越时空的体验，提供了绝佳的创作空间。不同于内地城市的单一特色，香港这种经过时间历练和杂糅的城市风格变得韵味十足。我在中环的渣打花园坐了一下，围绕着你的是纯英式的1912年的终审法院大楼，后面就是1985年建成，现在看起来也极为前卫的香港地标中银大厦，还有旁边1950年建好的中国银行大厦。可以说，走在这个公园边上，你能享受的就不只是一种风景，而是在时空穿梭的感觉。傍晚的维港，我其实是有点震惊的。虽然我也去过不少地方，但这里的景色绝对是世界级的。无论过去它是什么样子，但现在它的的确确是我见过最美的港湾。200年前的英国人确实有眼光，这里不但地理位置绝佳，而且风景优美。当然，现在的香港人也是懂得情调的。海面上行驶的一艘艘仿古的帆船，不断地提醒你这里的历史传承。武港园的天星小轮虽然效率不高，但这让所有来香港的游客都可以完全沉浸在100年前的光景中，这种体验可以说就是无价的。
承諾。四川加油，中國加油，四川加油，中國加油，四川加油，中國加油。08年，我们举办了奥运会，这是中国国民自豪感最高的一年，也是香港人对自己中国人认同感最多的一年。当然，现在看起来，那时候真的美丽至极。我想，香港也是一样，谁都希望国家在一个上升的状态，那种对未来的希望，对国家的自豪，洋溢在这片大陆每一个人的脸上。即使发生了全球的金融危机，我们依然平安度过。所以，我理所应当的相信，那时候的香港人和大陆人是真正的连接在一起的。香港曾是购物天堂，因为众所周知的原因，无数大陆人来这里采购商品。在购物方面，我确实没有什么发言权，因为从我个人的角度，在香港的购物体验着实称不上有多好。比起来，我可能更喜欢在日本逛街。但朋友告诉我，现在满大街的人流已经比疫情前少了很多，可想当年香港黄金时期的盛景。但最近香港人都跑到深圳购物，我想大概我也不再需要多说什么，香港可能和之前的购物天堂的称号越来越远了。这也会对本地的经济和就业产生很大衝擊，這也應該是最近港府着急恢復經濟的重要因素之一。香港太貴啦，牛肉太貴，嗰邊60蚊，呢度係200蚊，好多人啊。上面服務係好嘅，地方大，你會好多時都坐得舒服，香港好逼傑啊，真係啲人花太大。我今個月都上咗幾次。精打細算嘅香港人特登去到比較少香港遊客嘅城中村買平貨。這次我正好趕上周日，滿大街的菲傭都放假了，我也第一次見到這種陣仗。我走遍了3個街區，所有的地下通道、路邊、公園、天橋都是他們的身影。雖然他們在路邊就席地而坐，睡覺的、聊天的、跳舞唱歌的，你能感覺到這就是和華人完全不同的一個民族，自得其樂，熱情，無拘無束。如果你將鏡頭對準他們，他們會立刻更加熱情。大概每週6天壓抑的家居工作都要全部在1天裡釋放出來。既然是城市觀察，關於菲傭，那我就多說2句。表面上看，菲傭制度貌似存在着一種勞動時長不公和就業歧視，但其實本質上就是一種市場選擇行為。香港解決了本地用工的需求，也為菲傭解決了就業問題。雖然中間出現了種種問題，但我們能看到的就是香港做了很多立法方面的努力，保證了菲傭們的權利。我想，這顯然就是在展現一種人文關懷，並非歧視。當然，如果你們不知道什麼是真正的歧視，我來告訴你們，真正的歧視就會不知道哪裡找來一些穿制服的人，拿着鐵叉子來驅趕這些席地而坐的人，而他們的名義就是影響了城市形象。你看他們這樣興高采烈的在街上聚會休息，我只能說，香港做的其實還不錯。2014年以後的事兒，我們都知道了。香港和大陸產生了嚴重的隔閡，形成這些事件的真正原因當然有很多，但本質上就是越來越嚴格的管控和自由主義的衝突。其實不只是香港，這些年大陸的年輕人也很明顯能感覺到這種管控帶來的後果。只不過香港年輕人一直就生活在一種自由主義的氛圍下，對自己的權利的缺失更為敏感。我當然能理解香港人對自己權利捍衛的正當性。但在我一個大陸人看來，香港其實無論做什麼都是以卵擊石。畢竟從古到今，香港都屬於一個大政府的管控下。在這個政府如此強大的這個時間點，做出這樣的激烈的反應，完全有可能招來更為強烈的管控。所以那時候，很多大陸人的心態就是冷眼旁觀。大陸人很明白這樣做的後果，但香港人並不知道。我說這些，並不是去指責香港人捍衛自己權利的初衷。如同我之前說台灣的民進黨有時候就不夠有政治智慧一樣，香港人在這些年犯了一樣的錯誤，導致現在這樣一個結果。做正確的事兒和獲得好的結果，有時候並不是同一個路徑。從我的角度看，香港之前還能作為一個大陸的明燈存在，而現在這個明燈顯然已經黯淡無光了。雖然這期不是什麼測評節目，但我還是好好在香港感受了一下這個城市，加上我僅有的那些對香港的認知，這次我就敞開來聊聊香港吧。香港繁華的因素已經有很多節目聊過了，無外乎就是優越的地理位置、背靠大陸市場、健全的法治社會、穩定的政治環境等等。
但我个人觉得，其中有2个因素是最重要的，就是中国人和法治社会。虽然我没有生活在这里，但这个城市处处都能体现出来那种中国人对生活的努力、隐忍。当然，在中国人的生存哲学里，还有很多不好的一面，比如说钻营和功利，而这些又被一种西方化的法治所约束。这2个因素结合在一起，让香港在过去100多年的时间里取得了巨大的繁荣。而现在中国的发展，自然也让香港进入到了一个新的时代。过去很长一段时间，大陆是更需要香港的，无论在金融贸易上还是制度学习上，但很明显，香港这种优势已经不复存在了，其重要程度也在下降。港人北上购物，我觉得只是香港融入大陆的一个开始，以后必然会有更多的变化，让香港融入到大陆的体系中。香港变成大陆的一个城市，我觉得并不遥远，但我并不把这种融入看得过于悲观。因为大陆也不是大家想象的那样会一成不变，虽然它现在依然问题重重，但我一直相信时代的列车是要往前进的，开倒车的人总有一天会被大家所抛弃。众所周知的原因，这2年有大量的港人离开香港，移民海外。我想，比起一些经济数据，这才是真正值得关注的。当然，现在香港的优才计划也吸引了很多内地人到香港来。但以我身边的案例和发现，有一部分获取香港身份的人，确实是觉得香港的营商、教育、生活环境比大陆要有优势，但还有一大部分都是把香港作为进一步离开的跳板。我就有一个朋友在香港做生意，他会觉得香港的一些税收、贸易政策还是比内地要好，在香港的教育条件也比内地要好，但他早早的就已经在温哥华购置了房子，随时准备离开。香港过去过度依赖金融业和地产业，而其他产业的发展相对滞后。随着国际金融中心的地位的动摇和房地产市场的波动，香港的经济增长面临着诸多挑战和困难。而香港最近在不断增加高科技产业的含量。据我所知，港中大和港府就有很多科技方面的创业扶持项目。其实，在深圳逐渐变成全球的高科技制造中心，香港确实可以很好的利用下自己的地理优势和金融优势。但现在大环境就是欧美国家要限制中国的制造业，而香港也没有了当年的同等国际地位。但未来效果如何，也只能等待时间来观察。那聊到最后呢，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一块，就是我是怎么看香港的。当然也带有很强的主观色彩，但我之前说过，我的节目就是有观点的，没有观点的节目就是对看我节目的人一种侮辱。因为我来香港之前就去过日本，这会对我产生非常大的影响。我在日本感受的就是最强烈的均贫富，无论你看到他们的商业区还是生活区，大多都能守住最底层人的一个生活条件，而整个城市的建设基本都能保障大多数人的生活质量。当然，为什么日本人能形成这样一个形态的社会，有一定的历史原因，咱们以后再聊。而香港很明显不是这样的，同样是发达经济体。我第一次到香港尖沙咀的地铁站出来，抬头看着那又高又密的楼房的时候，我对香港其实是没有任何好感的。这就不是一个正常的生活环境。无论楼下商铺有多少人在购物，无论你在这里收入有多高，你会愿意在这样的地方生活吗？直到后来，我发现内地的地产商也学到了其中的精髓。本来有大片的土地，就偏偏把你骗到城里的鸽子笼里买房子，用尽你或者一家人的积蓄，就为了那几十平米。我非常笃定，中国人中的某些特质在香港和大陆都起了作用。这种感觉和我在深圳工厂里拍到的其实是非常类似的。为什么之前都愿意来东亚开厂？我指的不只是大陆，而是包括台湾、香港、东南亚等大华人区。说好听了，本质上就是因为中国人所谓的吃苦耐劳、勤勤恳恳，说难听了就是有些愚昧，对自己的权利的漠视和对社会法治的轻视，都会导致有中国人的地方总可以看到这些。而新加坡就是这种情况的另一个极端，用强烈的法治制造一个较为健康、以华人为大多数的社会。我希望以后也可以到新加坡好好聊聊这个话题。之前有很多人说香港对大陆人的服务态度差，其实我来了几次香港后，我就发现其实大家对香港人应该抱有一定的理解。在一个人口密度极大的地区生活，每天要接触大量的人，很难不产生一种烦躁的情绪。这就好像你去欧美地区，即使超级大城市也不会聚集这么多的人，他们见了陌生人可能都会主动打招呼。
看起来非常友善，人是环境的塑造者，环境也会反过来影响人。而香港过去这么多年，本地的地产商和财阀几乎控制了绝大多数的资源，然后普通的劳动者反倒没有得到良好的居住条件，而这样的事情还在内地反复上演。以上说的这些可能真的要得罪一些人，但这就是我的观察。作为华人，我始终觉得应该多出去走走看看，世界很大，我们早已经脱离了农业社会，思想上也随之要跟上，不然即使你住进了高楼里，视野还和井底蛙一样。好了，香港就聊这么多吧。我不知道香港未来会怎样，但我衷心的希望它会变得更好，希望东方之珠能够恢复往日的光彩。